李世民排除万难，终于要御驾亲征了。而皮小宝作为神机营的老大，也要随驾出征。拜见五公公，不必多礼。这位大家应该都认识，丹阳公主驸马薛万彻，咱们大唐有名的猛将。什么驸马不驸马，在军中不叫这个，叫我老薛就行。薛将军名扬天下，陛下特指薛将军领骑兵营，咱们知道了之后都很高兴，对薛将军的兵法武艺都佩服得很呢。此次出征有薛将军在，那我们神机营可是如虎添翼了。咱们虽然平日里操练十分刻苦，可是毕竟没有上过战场，有薛将军带领咱们骑兵营，咱们就踏实了，这次一定能帮国公立下功勋。大家过奖了，我是个粗人，唯一的愿望就是冲锋打仗，只有上了战场才快活。好了，老薛，这里面论资历、论武艺、论兵法，舍你骑谁？薛仁贵他们虽然天资很好，但是却还没怎么经历沙场的锤炼，这次出征老薛你也别藏着掖着。国公放心，国公与我有大恩，这次出征我一定有什么说什么，绝不藏私。老薛可不止勇武，在兵法上也有独到之处，皇帝特命他来掌骑兵营，对你们来说也是难得的机会，多和老薛学着点，一定会受用无穷。来，送你们一个宝物。这不是刚刚出的华为 P60 阿特吗？这太贵重了，使不得。这是我在左下角阴阳双剑岭的厂商做推广，准备了10000台苹果14 Pro Max 和华为 P60 阿特，注册升级就能领。哦，那要怎么领？很简单，你点我左下角立即下载真男人就首选地藏，这个版本它可是强势期，在完成新人任务首冲就送皇族龙蛋，巨养龙四孵化出幻世烛龙，百万战力加成，大招抗龙有悔，全屏伤害瞬间弯道超车当大佬，3天飙升500级，手机轻松到手。那我这就去试试。还有，只要是从我左下角专属福利链接进入完成任务，还能额外有8000红包呢。我这就让兄弟们下载。可以，但你俩别忘了到战场上和老薛学习。一定不负国公所望。薛仁贵、李云等人虽然年轻气盛、踌躇满志，却也缺少战阵的经验，若能蒙薛万彻传授一些经验，对他们来说受用无穷。当朝的侯君集就是向魏公李靖学兵法，这才有了后面的屡次大捷。当时还是皇帝特地跟李靖说情，李靖才答应教侯君集兵法，可见想要人传授兵法可没那么容易。2月15日大吉，皇帝御驾出征，太子李承乾率百官出送50里长安空巷，无数百姓出城相送，150000大军浩浩荡荡直奔辽东。皇上皇上，有紧急军情。紧急军情，又是捷报吗？哈哈，是不是攻破了新罗王城？是不是抓到了新罗女王？回禀皇上，不是新罗的紧急军情，而是来自辽东的军情。嗯？什么？辽东军情？辽东怎么有紧急军情？人呢？快宣进来。见过皇上。说，辽东有什么紧急军情？启禀皇上，新罗的使臣通过海上已经到达了大唐，而且新罗的使臣还请大唐出兵相助。新罗派使臣去大唐求助，这姑早有预料，不过有荣国公帮助，新罗的使臣休想让大唐出兵。荣国公？皇上，荣国公根本就没有帮助咱们高句丽，反而帮助了新罗让大唐出兵啊。你说什么？荣国公不但不帮我们高句丽，反而帮助新罗？这怎么可能？荣国公可亲笔书信渊盖苏文，说帮咱们阻止大唐出兵的，你们搞错了吧？皇上，卑职禀报的都是真的，高句丽使臣来到大唐求助，大唐朝野议论纷纷，朝廷上更是分成了两派吵了起来，就连大唐皇帝都难以下决断。就在这时候，是荣国公一连列出了出兵东征的4个理由，于是大唐君臣就决定要出兵东征。荣国公竟然支持大唐东征？大唐真的要东征了吗？启禀皇上，大唐皇帝已经整顿兵马，说不定现在已经出兵了。还不快去传闻500官，巫瑶召见他们商量要事。荣国公不是保证说大唐不会出兵干涉吗？就是有信作证，荣国公可是信誓旦旦的说大唐不会出兵的，为什么大唐又出兵了呢？大唐皇帝御驾亲征，这是确切的消息，而且荣国公不但没有帮助我们高句丽阻止大唐出兵，反倒是帮助新罗力荐大唐出兵。皇上，不知道大唐皇帝御驾亲征出动了多少兵力？大唐皇帝亲率150000大军，现在可能已经出兵了。才150000兵马，当初前隋3次东征，每一次可都是征兵百万啊。百万又如何，还不是被我们打败了。这次大唐皇帝竟然才出兵150000，未免也太轻视我们高句丽了吧。对对对，皇上不必忧心，前隋3次东征皆兴兵百万都大败而回，大唐皇帝这次才出兵150000，
他们未免也太狂妄了。兵书有云，骄兵必败，所以王上不必忧心。前隋三次东征皆兴兵百万，固然声势浩大，却是人心离散。但是大唐却不同，大唐国泰民安，政通人和，而且当今大唐皇帝雄才大略，用兵如神，绝不可轻忽。哼，照你这么说，李世民一人就能顶得上百万大军吗？大殿上群臣开始争辩，不过很快就有了定论，就是李世民这15万大军是围魏救赵，只打算帮新罗解围，并不想真的要攻打高句丽，而且就算要打，他们也不怕这15万大军。王上，大唐只有15万大军，我朝在辽东陈兵10万据城而守，足以挡住唐军。唐军发兵是为了救新罗，若是新罗灭亡，那唐军自然会退兵。钟爱卿说的对，新罗灭亡在即，绝不能前功尽弃，一旦吞并新罗，那就是无事之功，众卿都是有功之臣。传姑的旨意，辽东各城务必坚守，还有传旨给渊盖苏文，大唐皇帝御驾东征，让他速速攻灭新罗，率军回援。王上英明。前方就是新罗的都城金城，只要攻破了金城，新罗也就名存实亡了，只需十天半月就能彻底占领新罗。新罗不过苟延残喘而已，区区金城单膝可破，一旦攻破金城，俘获新罗女王，新罗士气瓦解，其他城池必然望风而降，我们高句丽吞并新罗，大将军功不可没啊。区区新罗而已，在我看来根本不算什么，等吞并了新罗，再战百济，一统三国，实力大增，只需休养生息数年，我们高句丽就可与大唐一争高下。大将军说的是，末将等必追随大将军征战天下，立不世之功。高，启禀大将军，这是新罗女王的回信。竟然还不肯投降，真是敬酒不吃吃罚酒。看来这新罗女王还心存幻想，想指望大唐出兵相救呢。报，大将军，王上的旨意到了。王上又有什么事让亲使进来？本将军甲胄在身不便见礼，不知道王上有何旨意。王上命将军速速攻灭新罗，班师回援辽东。你说什么？回援辽东？辽东怎么了？王上已经得到确切的消息，大唐已经出兵东征，而且还是皇帝御驾亲征。这不可能，皮小宝明明都已经答应了阻止大唐出征。这是真的，千真万确，大唐出征之事闹得满城风雨，长安无人不知无人不晓，探子探得的消息不会有假。这么说来，我被皮小宝给骗了，亏我还当他是挚友，只是我不明白他为什么要骗我，难道他就是想挑起战争，残害生灵吗？这么说，大将军也不知情，而是被皮小宝蒙骗了。不错，我被皮小宝骗了，是我识人不明，才使得我们高句丽到了如此进退两难的境地，我这就回王城向王上请罪。大将军不必如此，王上对大将军深信不疑，也觉得是皮小宝蒙骗了大将军，所以请大将军以战事为重，如今的形势得来不易，大将军还请尽快攻灭新罗，然后回师辽东。大唐只出兵了15万，想要攻破辽东也没那么容易，待我们攻下了新罗，再回师辽东，好好会一会大唐皇帝，我倒要看他是不是用兵如神，看看唐军到底有何能耐。大将军说的对，先攻灭新罗，然后回师辽东打败大唐皇帝。啊，对对对，这半年来渊盖苏文带着这帮将士战无不胜，攻无不克，所以他们信心十足，别说新罗了，就是大唐也能一战，况且大唐只动用了15万兵马，而渊盖苏文觉得大唐皇帝御驾亲征是难得的机会，李世民是一代雄主，若是他渊盖苏文带兵击退了唐军，那他也必将名扬天下，在高句丽声望还有谁能相比。传本将军军令，大军围城，一只鸟都不许放进去，明天四更造饭，五更攻城，三天之内务必攻下金城。遵命。随后20万大军卷起漫漫烟尘，将新罗围了个水泄不通，京城里气氛已经压抑到了极点，也悲壮到了极点，新罗和高句丽的战事绵延了上百年，没想到如今连王城都被围住了。如今高句丽已经攻上王城，希望列祖列宗保佑，希望老天保佑，我虽是女人，但登王位以来人善爱民，夙兴夜寐，如若有任何过错，希望上天将惩罚加于我身，放过新罗的百姓，让他们能免于苦难。启禀女王，高句丽大军已经开始围城，再不走就来不及了。姑岂能抛弃王城而去，若连姑这个女王都弃城而逃，那将士们还有士气守城吗？可是女王的安危更重要，姑心意已决，姑要与王城共存亡，城在人在，城亡人亡。女王，末将等必追随女王和王城共存亡。妹妹啊，
就只能指望你了。新罗的国运，千千万万的百姓的命运，就寄托在你的身上了。你可不要辜负了我的期望啊！女王，如今大军都已经攻打到王城了，却还没有唐军的消息，怕是大唐根本没有出兵。就算大唐出兵，也，即便孤与王城共亡，只要公主还在，只要大唐愿意出兵，那就有复国的希望。女王，女王，好消息，有好消息啊！什么好消息？启禀女王，大唐出兵了。真的吗？大唐真的出兵了吗？是真的，此事在高句丽王城都已经传遍了，是高句丽埋伏在大唐长安的探子得来的消息，而且还是大唐皇帝御驾亲征。太好了，我们新罗得救了，我们金城得救了，那渊盖苏文肯定也得到了消息，高句丽马上就会退兵。渊盖苏文并不会退兵。为什么？既然大唐已经出兵了，难道他敢置高句丽的安危于不顾吗？虽然大唐皇帝御驾亲征，却只出动了150,000兵马，高句丽在辽东还有100,000大军镇守，所以高建武决定让渊盖苏文继续攻打我们新罗。什么？大唐才只出兵了150,000兵马？前隋东征都是新兵百万，怎么大唐皇帝才出兵150,000啊？女王，他既然敢只出兵150,000，就必有所事。且不说大唐皇帝英明神武，他御驾亲征若是不能打胜仗，那颜面何存？肯定会继续增兵的。所以现在就是赌谁先撑不住。只要辽东战事不利，那渊盖苏文就只能退兵。好，那我们就死守王城，务必等到渊盖苏文退兵的那一天，速速传姑的旨意，将大唐已经出兵的消息传遍全城，以振军心。是，女王。城上的听着，我高句丽大军已经兵临城下，还不速速开门投降？怎么办？都喊了2000了，不管怎样也要坚守到最后一刻。我们大军一路势如破竹，要攻破金城不过朝夕而已，但是我们大将军怜悯众生，不愿多造杀孽，只要你们开城投降，我们大将军可以保证绝对不滥杀无辜，还封赏有功之人。参见女王。高句丽大军犯我河山，杀我百姓，是我们新罗不世之仇。现在大唐已经出兵征讨高句丽，只要我们众志成城坚守城池，高句丽护院起火必然会退兵。待到那时，我们征兵出征，和大唐前后夹击，高句丽的血债我们必然十倍奉还。血债血偿，十倍奉还。血债血偿，十倍奉还。高昂的大喝声在旷野中散播开来，渊盖苏文听了眉头微挑，京城早就被围了个水泄不通，城内守军竟然还有这样的事情，看来要想攻下京城怕不是那么容易。若没有大唐进攻辽东，那倒是可以慢慢磨，可是现在却必须速战速决才好回师辽东和唐军一战。锦城的守军百姓都听着，本将军便是渊盖苏文，此次本将军领兵来新罗，就是为了解救新罗的百姓于水火之中，大丈夫立身于世，怎能让女子为王欺压于上，不如归顺于我们高句丽。我王英明不但会赦你们无罪，还会封赏你们，倘若执迷不悟，那本将军一声令下，只需3日必然会攻破金城，如若此时不降，待城破之后必屠城3日。屠城三日，屠城三日，屠城三日，屠城三日。渊盖苏文，你休得猖狂！如今大唐皇帝已经御驾亲征辽东，百万大军压境，辽东危急，高句丽危急，你渊盖苏文还有胆子在这里攻城？难道是想断送高句丽百姓的性命吗？百万大军，女王，虚虚实实乱起军心，将军好计策。本来大唐出兵东征的消息被渊盖苏文严令禁止传播，一是怕乱了自己的军心，二是怕被京城内的守军知道，助长敌军的士气。没想到京城内的守军竟然已经知道了，有了希望的守军一定会拼死镇守，要攻破京城恐怕要难上许多。哼，明明只有150,000大军，你竟然说有百万大军，西长松，原本我也敬你是个英雄，没想到你竟信口开河，想要用这谎话乱我军心，你怕是想多了。渊盖苏文，是不是真的你自己难道不知道吗？如今高句丽早就已经人心惶惶，还没等你们打下来金城，辽东就已经被攻陷了，到时候你们无家可归，就等着葬身此地吧。这一番话再次让城下的高句丽大军产生了骚动，渊盖苏文也明白了，无论怎么扯都会动摇大军的军心。传本将军的军令，大军攻城。女王，高句丽的大军就要攻城了，请女王回宫暂避。请女王放心，末将等绝对会坚守城池，绝不让高句丽人踏上城墙一步。可惜孤是你留，不能和将士们一起上阵杀敌，孤在此立下誓言，孤是与京城共存亡，孤虽是女人，若是守城形势严峻，孤也会亲自上城血战到底。血战到底，血战到底，血战到底，血战到底。末将参见陛下，免礼吧。恭请陛下驾临平州城。哈哈哈，传朕旨意，
大军入城休整三天。说是大军入城，其实也就只有李世民的中军随驾入城，其余大军驻扎在外。皮小宝并没有在李世民的身边，因为他要统领神机营。不过神机营这次出征编入了皇帝的中军，所以皮小宝也可以随时见驾。呀，公主怎么又来了？我一个女子在军中没什么事，大军在此休整三天，正好给你洗一洗衣裳被褥，收拾一下。不用不用，我的衣裳你们不是前几天刚都洗过一遍吗？恐怕军中就算是陛下的衣裳也没我的干净，真不用。几天才洗一遍，那能算干净吗？当然干净，很干净。唉，怪不得都说臭男人，果然是臭男人。你说什么？我说按照赌约我该给你做奴婢呢，帮你洗洗衣裳算什么？照顾你是我应该做的啊。算起来自大军出征也快一个月了，赌约也该完成了，所以就不用再劳驾公主了。公主毕竟身份尊贵，传出去影响实在不好。再有三天就有一个月了，虽然这一路上我为你做了很多事，却并没有做奴婢，所以说起来也不算完成了赌约。算的算的，你都亲自动手给我洗衣裳了，公主你已经完成了赌约。有没有完成赌约我自己心里有数，而且临出征的时候长乐公主也托我照顾你，我是答应了她的。皮小宝真后悔跟新罗公主打那个赌，这一路上新罗公主给她洗衣裳还做吃的，就差没铺床叠被了，军中所有人都知道了，这样被十五万将士们共同瞩目，皮小宝感觉如同在火上烤一般。国公，有没有新罗的消息？渊盖苏文回师辽东了吗？没有什么消息，也不知道渊盖苏文是否率领大军回师了。唉，高句丽现在肯定已经知道了陛下御驾亲征的消息，没有渊盖苏文回援的消息其实是好事，说明渊盖苏文还没有占领新罗，不然的话渊盖苏文的大军肯定回师辽东。国公说的对，那我去忙了。人家堂堂公主给你洗衣服，你的脸面真大。原来是卢国公。公主这是要去洗衣服？是啊，临出征前长乐公主曾托付我照顾荣国公呢。陈伯父来找我可有什么事？陛下赐宴宴请平州的遗老，我来叫你一起去混吃混喝。哦，这一路上一直都在吃军粮，一个月不吃肉味啊，还真有些馋了。小的见过公爷了，小的已经在平州城恭候公爷多时了。你们都辛苦了。不辛苦，这是小的应该做的。公爷，这是大掌柜的书信，请公爷过目。这是谁的书信啊？上面都写了什么？之前我不是有一支商队去了高句丽吗？他们虽然退回了大唐，但是却也留下了不少暗桩，正所谓知彼知己方能百战不殆嘛。原来你早有筹谋啊。现在的新罗到底什么情形？心上有没有喜？还是先喝完酒再说吧。众人都是一个月没好吃好喝了，所以这一顿大家都吃得很开心。李世民虽然也多喝了几杯，不过没有任何醉意，反而十分的清醒。也不知道高句丽和新罗到底什么情形了。现在如今辽东早已经风声鹤唳，事后很难深入，想要知道高句丽和新罗的情形怕是很难。陛下，管他高句丽和新罗什么情形，打过去就知道了。谁说想要知道高句丽和新罗的情形很难？哦，莫非智杰有什么办法知道高句丽的情形？臣不知道，不过皮小子知道。皮小子你知道？臣确实知道一点高句丽和新罗的情形，臣之前派往高句丽的商队有人埋伏了下来，倒是能想法送出一点消息。哈哈，你小子倒是深谋远虑，还不快说高句丽和新罗如今到底什么情况？其实高句丽早就知道了陛下亲征的消息，高建武和群臣听到陛下御驾亲征的消息之后十分震惊，不过当听到陛下只带了十五万兵马，他们反而又淡定了下来。竟然淡定下来？哼，这是不将朕放在眼里啊。好啊，竟然敢如此轻视我们大唐将士，真是岂有此理，一定要杀他们个天翻地覆，让高建武那老儿看一看咱们大唐将士的厉害。陛下息怒，高句丽君臣不过是井底之蛙，前随三次东征皆兴兵百万，这次陛下御驾亲征却只带了十五万兵马，因而他们没放在心上，这反倒是好事啊。正所谓骄兵必败，要是说的对，朕就说嘛，朕出征要时一定要随驾，以身体切安，朕不需你领兵上阵，你跟在朕身边能给朕出出主意也是好的。臣必鞠躬尽瘁，死而后已。皮小宝，新罗怎么样了？高句丽可有兵马调动？陛下，渊盖苏文已经带领大军进逼新罗王城金城，知道陛下御驾亲征的消息之后，高建武和群臣商议之后并没有下令渊盖苏文回师辽东，而是命令渊盖苏文速速攻灭新罗。好好的很啊，他高建武这是要将辽东拱手让给朕啊，朕若不取，岂不是辜负了高建武的一番美意？对，等咱们打下了辽东，看他让不让渊盖苏文的二十万大军回师辽东。大军休整三天，养精蓄锐，直扑辽东城，你们都给朕听好了，可不要让高建武把我们大唐将士给瞧扁了。
启禀陛下，神机营炮阵已经准备妥当。传令，大军攻城。弓箭手准备射死他们。突然响起的轰鸣声，把长枪上的守军全都吓懵了。接着几百颗炮弹落在了城墙上，落在了城里，引起阵阵惨叫。这边攻城的大唐将士们已经进入了弓箭的射程中，却始终没有箭雨落下来。殊不知城墙上的守军都被吓懵了，有人躲在矮墙中不敢冒头，有的虽然露头竖起了弓箭，但手却不停地颤抖，胡乱地射出了一箭，就立即躲进矮墙之中。开炮！快放箭啊，快放箭！好，好啊，火炮的威力果然强大。这主要是因为火炮第一次在战场上出现，将城墙上的守军给镇住了，在往后攻城的时候未必会起到如此大的作用。当然火炮不愧是攻城利器，要是说的对，这些朕都知道。朕今天可不想露宿城外，传朕的军令，今天务必攻破建安城。快看，攻上城头了。大唐将士真勇猛啊。火炮声终于停了下来，三军将士全都爆发出了助威声，城墙上乱作一团，越来越多的云梯架上城墙，越来越多的大唐将士攻上城墙。虽然建安城守城将士奋力抵挡，但依旧节节败退。将军将军，守不住了，马上就要破城了，快撤吧，再不撤就走不了了。走，上哪儿走？我辜负了王上的期望，我还有什么脸面走？我无颜再见王上，我还有何颜面苟活于世？将军不可啊，万万不可，都是那火炮太厉害，不是将军的罪过，将军应该留的有用之身，告诉其他城池火炮的厉害，好让他们做好防备，将军也好戴罪立功啊。你说的对，我必须将唐军的情况告诉别的守将，免得其他城池重蹈覆辙。是啊，将军，咱们快走吧。走，你们且随我杀出城去。陛下，建安城已破。朕就知道今天一定能攻破建安城，只是没想到竟然只用了半天时间就攻破了。启禀陛下，有败军从西边城门逃出。命苏定方立即领骑兵追击，命李孝公部立即入城肃清残敌。是，陛下。这就破城了？可不就破城了吗？城门都打开了，城内不过三万守军，这如狼似虎的150,000大军冲进去，结果已经注定。竟然只用半天时间就攻破了建安城，只能说这火炮真是太强大了。王姐，你可一定要守住京城啊，只要再坚持几天就可以了，再坚持几天唐军就能攻破辽东城了。公主放心，即便渊盖苏文攻陷了京城，面对唐军的攻势他也无力占领，最终只能退兵，所以无论如何咱们新罗都得救了。太好了，那太好了。公主有没有想过，等大唐退兵之后，若高句丽再攻打我们新罗怎么办？那就再请大唐出兵啊。下一次谁知道大唐会不会出兵呢？总不能一直把希望都寄托在大唐出兵上吧。那金大人是什么意思？公主，这大炮可不只能攻城还能守城啊，倘若我们新罗能有火炮，还用得着怕高句丽来攻打吗？对啊，但是这样的神兵利器大唐又岂会给我们？大唐君臣当然不想给别人，可是公主难道忘了，这大炮可是荣国公造出来的啊。金大人的意思是让荣国公给咱们大炮，这不好吧？非也，何须荣国公给我们新罗大炮，只要荣国公能给公主点拨一下其中的诀窍，咱们新罗也有能工巧匠，也可以造出大炮来啊。荣国公与我们新罗有恩，这会让荣国公为难的，这不好吧？公主，这可事关咱们新罗的安危啊，关系到千千万万的新罗百姓。公主想想，这次高句丽入侵，有多少百姓惨死在高句丽的屠刀下，若是有了大炮，咱们新罗的百姓就不用再遭遇这样的祸事啊。荣国公未必会答应，我且有机会试一试吧。国公，今天咱们神机营可露脸了。确实露脸了，没辜负陛下和一众国公们的期望，不过也希望他们别期望得太高，后面可不见得会这么顺利。走吧，入城。大军开始入城，城里尸横遍野，但是十分的安静，因为街上的守军都已经肃清。当皮小宝来到将军府的时候，将军府已经清洗得十分干净了。东征第一站的守宫之臣来了，皮小宝，今天神机营建了奇功啊，连朕都没想到，只用了半天的时间就攻下了建安城。神机营的大炮轰几遍城就破了，这仗打得没啥意思啊。是啊是啊，火炮实在太猛了，神机营的大炮一响，攻起城来就跟玩一样。过奖了，诸位过奖了，其实就是因为大炮第一次出现在战场上，把敌军吓了一跳，再往后就起不到这么大的作用了。不过朕仍然感到十分的惊喜，
朕已经命苏定方带30000骑兵越过盖谋城长渠，直奔辽东城，绝不能让火炮的消息传到辽东城，让神机营的火炮再给辽东城一个惊喜。陛下此计甚妙，苏定方不止勇武，而且行事缜密有谋略，纵孤军深入也当无碍。孤军深入，建安城半天就破了，盖谋城还敢出兵抄苏定方的后路不成？借他们是个胆子，若真敢出城来战反倒好了。是啊，攻城太磨磨唧唧没什么意思，还是野战更奔放更酣畅淋漓。倘若盖谋城的守军敢出来去抄苏定方的后路，那我们就去抄盖谋城守军的后路，若能引得辽东城的守军出战，那就更好了。现在盖谋城的守军怎么敢出城野战？况且高建武给辽东的命令肯定就是严防死守，所以苏定方也算不上是孤军深入，只要打下了辽东城，就等于打开了高句丽的门户。朕要看看高句丽君臣还敢不敢这么轻视朕。休整一夜，明天四更造饭，五更出兵，兵发盖谋城。是革命的泰山，抓住爱情的藤蔓，听我说，你是革命的真理，和我一起勇闯天涯。国公，床铺我已经帮您铺好了，要换的衣裳也找出来了，还有几件要洗一下，我马上就洗。不用不用，现在时辰已经不早了，公主还是早点回去休息吧。就洗几件衣裳而已，不累的。主要是我想早点休息。今天国公指挥神机营攻城一定很劳累了，要不我给国公按摩一下吧。这时候让一个香喷喷的大美人给我按摩，太容易擦枪走火了。不用不用，我就是想早点睡。那国公就早点休息，若是需要尽可以吩咐我。你们一个个都跑哪里去了？我正要找你们呢，一个都找不到。咱们怎么好打扰国公的好事呢？是啊是啊，什么好事？你们就是唯恐天下不乱。这位新罗公主对国公可真是情深意重啊。这位新罗公主将来可是新罗的女王呢。可不是吗？听说如今整个新罗就只有现新罗女王和这位新罗公主是圣骨。那是当然，要不是圣骨中实在无人了，也不会让女子继承王位啊。可惜了，按照新罗的骨品制度，骨品不同不能通婚，新罗女王和这位新罗公主注定要孤身一生。说起来，咱们国公的身份可比什么新罗圣骨还要尊贵。行了，别在这里瞎扯了，明天四更造饭，五更兵发盖谋城，大家都快去准备吧。发生了什么事？为什么敲响警钟？将军您快看，城外有兵马。这看上去好像是唐军正在追赶咱们的骑兵，难道建安城破了？这怎么可能呢？不过被追的骑兵服饰确实是咱们高句丽的。我分明记得建安城的守将宋瑞元曾经放过话，至少要坚守一个月，即便他说的有水分，那半个月总能坚守吧。将军看，那不是宋瑞元吗？宋瑞元出现在这里只有一个可能，那就是建安城已经被攻破了。开城门，快开城门啊，我是宋瑞元，快打开城门，唐军快追来了。宋老弟出现在这里，想必建安城已经失陷了。据本将的情报，今天唐军才开始攻城，本将现在只想问一问，唐军怎么能一天就攻陷建安城？是我愧对王上，愧对辽东父老，谁想到这次唐军带了很多火炮，之前我们只是听说过火炮很厉害，谁能想到竟然厉害如此，声若神雷。声若神雷，我不信火炮还真能攻破城墙。确实攻不破城墙，但是却打得城墙砖石四飞，裂缝无数，将士们都没见过这种阵仗，一下子都吓懵了，士气全无，所以我才来告诉你，一定要有所提防，不能大意，给将士们提前说清楚，不然也会一下子被火炮吓懵了。知道了，就请宋老弟暂且去歇息吧，想来过不了几天唐军就会兵围盖谋城，届时本将会好好会一会唐军的大炮。将士们，那就是大唐的火炮哦，看起来怪模怪样，没什么厉害的吗？李兄，一定要小心了，还是让将士们把耳朵堵起来吧。耳朵堵起来怎么听到军令？老弟不要再嚷嚷下去了，这会影响军心士气，你放心吧，我已经给将士们提过醒了，我们盖谋城必能坚守一个月，你们说是不是？是，是要守住盖谋城。预备，开炮！弓箭手，
快准备，敌军开始攻城了。有了宋瑞元的提醒，盖谋城的守军已经有了心理准备，虽然也被火炮震慑了，但还是能听命作战。一轮轮箭雨从城上落下，给攻城的将士们带来了不小的伤亡。还要攻打多久？当然是攻下盖谋城为止。国公怎么了？可怜辽东城下谷，犹是春归梦中人。国公，自古以来战争就从没断绝过，有战争就难免会死人，大家都是为了保家卫国，虽死犹荣。其实我也都明白，希望能快点攻下盖谋城。要是觉得攻下盖谋城要多久？看盖谋城守军的这手势，虽然不像建安城的守军直接就吓傻了，却也弱了五分士气，所以臣觉得三天之内一定能攻破盖谋城。两军交战士气十分重要，尤其是攻城守城心里先切了五分，那岂能坚守住城池？三天太久了，朕要一天之内攻破盖谋城。陛下，一天之内攻下盖谋城怕是不易啊。不试试怎么知道？传朕的旨意，第一个登上城头的勇士封爵，官升三级，若战死可封荫子嗣。陛下有旨，第一个登上城头的勇士封爵，官升三级，若战死可封荫子嗣。这大唐人都疯了吗？快打打死他们，这能守得住吗？我看盖谋城的守军也没多少士气啊。不好，有唐军冲上了城墙。有唐人冲上了城头，大家不要慌，随本将军将唐人杀退。李兄撤吧，挡不住了。绝不能撤，我李志同怎么能一天都坚守不住？哪怕巷战，老子也要和他们血战到底。李兄好血性，不过外面有十几万大军呢，就算巷战也不定能多坚持一天，这城是守不住了，恕我不能相陪，我还有重任在身，要将大炮的消息带到辽东城，让他们早做准备。什么狗屁重任在身，不就是想逃跑吗？李兄，你看咱们的人顶不住了。大唐有火炮这样的攻城利器，怪不得大唐皇帝敢只带十几万兵马东征，渊盖苏文真是害人不浅啊。可不是吗？渊盖苏文还说和皮小宝相交莫逆，简直是瞎扯，不是我们无能，实在是措手不及啊。是啊，但愿我们能为后面的守军积累经验，让他们吸取教训，那我们就尽到责任了。李兄说的对，还请李兄同我一起杀出城去，将这些消息禀报给大将军，此非吾等不战之罪啊。谁能想到大唐会带着大炮而来，所以为了王上，为了高句丽的百姓，我们更应该留着这有用之身。对，咱们一起杀出城去。很好，只用了一天的时间就攻破了盖谋城，今天攻城的将士们都很用命啊。陛下临阵指挥，火炮威力震慑，将士们勇不可挡，盖谋城守军败得一点都不冤。盖谋城只用了一天的时间就打了下来，东征比朕想的还要顺利，命人回长安报捷，也让长安的臣民们都放心。陛下圣明，传令给苏定方，让他兵围辽东城，无需理会辽东城的守军，但是绝不能放一个败兵进入辽东城。是陛下。命令程咬金、李孝公部立即入城肃清残敌，命阿史那舍尔率领骑兵埋伏于东城门，伏击逃出的败兵。是陛下。破城了，不到一天就破城了，皮小宝的大炮实在太厉害了。是啊，大炮太厉害了，半天攻破建安城，一天攻破盖谋城，攻破辽东城也用不了多久，看渊盖苏文还敢不退兵。还是没有任何消息吗？是的，怒萨大人，仍然没有任何建安城和盖谋城的消息传来，派去的斥候全都杳无音信。看来唐军是派出骑兵封锁了这一片地区，派去的斥候怕是全都遭了毒手。建安城没有消息也就罢了，盖谋城为何也没有消息？难道唐军是分兵同时攻打两城？怒萨大人，要不要末将领一千精骑前去探查一下？王上严令坚守不得出城，小心中了唐军的诡计。是大人。而且唐军总共也不过十五万兵马而已，难道还敢分兵攻打两城，还派出大量骑兵封锁消息？这样分兵还想攻下建安盖谋两城，简直是痴人说梦。怒萨大人，城外发现了唐军的踪迹。城外发现唐军的踪迹，这怎么可能？你没看错吧？唐军难道还敢孤军深入不成？怒萨大人，卑职确认真的是大唐的骑兵在城外。难道建安城和盖谋城已经失陷，唐军才到辽东几天，怎么可能攻下建安城和盖谋城？走，城墙上看看。是大唐骑兵，看这人数怕不是有一两万之众。
唐军怎么会这么快就出现在辽东城？是啊，不是说唐军几天前才刚到辽东吗？听说已经好几天都没有建安城和盖茅城的消息了。建安城和盖茅城不会已经被唐军攻下来了吧？大家不要慌，这只不过是唐军在固步一阵罢了，根本就不是唐军的主力兵马，大家只管守城便是。以末将之见，唐军是自觉攻不下城池，所以想诱咱们出兵。就这还想引咱们出战，未免也太小瞧我们了。咱们就在辽东城里等着他们，让他们放马过来吧。此时李志同和宋瑞元带着清兵左冲右突到达辽东城外，却发现辽东城城门紧闭，城外不过就万把骑兵而已，辽东城可是有五万守军啊，难道就任由大唐的骑兵在城外耀武扬威肆意截杀吗？就不能出来接应一下吗？诺萨大人，那数百骑兵是来自盖谋城，正在被大唐的骑兵截杀，看这样子怕是冲不到近前，咱们要不要出去接应？胡闹，这些骑兵为什么会出现在这里？一定是中了唐军的诡计，所以才出城野战，咱们绝不能重蹈覆辙。传令下去，任何人不得出城，王上给我们的旨意就是坚守辽东城才是咱们的首要任务。来者何人？报上名来。某乃建安城守将宋瑞远。某乃盖谋城守将李志同。你又是何人？原来是两位败军之将，你们还有胆子回辽东城，就不怕被高延寿砍掉脑袋吗？不如弃暗投明，投降我们大唐吧。某乃大唐骑兵先锋苏定方，可保举你们一个官儿做做如何？苏定方没听说过啊。原来是个无名之辈。无名之辈，我想从今往后高沟里的百姓都会记住我苏定方的大名，就从你们开始吧。大言不惭，拿命来吧。见过荣国公。哦，苏将军怎么还提了两颗首级回来？这是盖谋城和建安城守将的首级，正巧被末将遇到了，取了进献给陛下。苏将军连斩两员高沟丽大将，勇武之名名不虚传啊，恭喜苏将军立下大功。岂敢在国公面前鞠躬，这次东征国公立下的可是不世之功啊。走，一起进去，陛下知道了一定很高兴。对于苏定方，皮小宝还是很欣赏的。苏定方不止勇武，而且极有谋略，等李靖李济等一众名将老去之后，苏定方绝对是武将中扛 buff 的存在。陛下，苏将军可给陛下带来了一个大惊喜呀。哦，什么惊喜？启禀陛下，末将侥幸遇到了建安城和盖谋城的守将，末将已经取了他们的首级，特来进献给陛下。好好，苏定方，你斩杀了两位守将，朕记住了，等大军凯旋，朕一定不吝封赏。那两位守将武艺稀松平常，取其首级如探囊取物，末将岂敢鞠躬。对了，朕让你封锁辽东城，不让败兵进入辽东城，如何了？启禀陛下，末将带着骑兵截杀败兵，未曾让败兵接近辽东城，辽东城的四座城门也从未开启过，没有败兵进入过辽东城。不过那些败兵实在太多，末将杀之不尽，还是有些败兵走脱去了盐津城、新城。那么多败兵遍布旷野，怎么可能杀得干净？你能阻止败兵不进辽东城已经是大功一件，这些败兵去了盐津城和新城也无关紧要。苏定方，你做得很好。末将信不辱命。至于那两员高沟丽守将，虽然武艺兵法差了些，但毕竟也是高沟丽大将，就葬了吧。陛下，虽然这两员高沟丽守将有些废物，但是废物也能再利用，葬了岂不可惜？哦，再利用？如何再利用？这不是宋瑞元和李志同吗？他俩不应该在镇守着城池吗？诺萨大人，建安城和盖谋城该不会已经失守了吧？不可能，建安城和盖谋城固若金汤，怎么可能被唐军攻破？唐军入辽东不过七八天的时间，长途行军来到建安城下总要休整两天吧？你们自己算算，唐军还能有时间攻破城池吗？而且还是连下两城。可是若建安城和盖茅城没有被攻破，那宋瑞元和李志同又怎么会被唐军所杀呢？你们忘了今天发生的事了吗？唐军的骑兵在城外袭扰，这是在引我们派兵出城。对，我还纳闷他俩怎么同时出现在咱们辽东城呢？所以真相只有一个，那就是宋瑞元和李志同贪功心切，令骑兵出征野战，中了唐军的埋伏，以至于被唐军擒杀。应该是这样的。那建安城和盖谋城会不会有失守的危险？但不至于，守城主将虽死却还有副将，唐军不可能在短时间内攻破两城。咱们这里至今没有出现唐军主力的踪迹，这也说明建安城和盖谋城还没有被攻破，大家不必忧心。诺萨大人说的是，你们都下去吧。大人，这是大唐的诡计，其实就是为了乱我们军心，这消息很快就会传遍辽东城的。我知道，这是大唐皇帝的阳谋，如今虽然士气受影响，但唐军一时半会儿也到不了辽东城，过个十天半月，议论自然会淡去，到时候再振士气即可。
快看那边怎么烟尘弥漫。要说这春天的风真的太大了，竟然卷起这么大的风沙。你几时见过这么大的风沙？你们仔细体会一下，城墙在震动。哦，果真是城墙在震动。看这阵仗，绝对是大军，最有可能的就是唐军的主力到了。快快敲响警钟，快敲响警钟。瞧这阵仗，真的有十几万大军啊，大唐的主力全都在这里了。是啊，后面就根本就没有留下兵马，说明了什么？说明了建安盖某两城已不保了。大唐的大军入境也不过七八天的时间，能拿下建安盖某两城，咱们辽东城固若金汤，城内还有五万精兵，粮草囤积无数，只要将士们万众一心，矢志守城，就一定能守住辽东城，将这区区十几万唐军挡在辽东城外。你们难道就没有信心吗？有信心，誓死守城。本帅将会与你们并肩守城，与辽东城共存亡。现在大家按照之前的部署准备守城。是。高延寿也不知道将士们的士气到底恢复了多少，但是只要慢慢守城，士气总能恢复。辽东城外，唐军徐徐展开。李世民望着辽东城，不禁有些激动。这个场景曾经在他梦中三番五次出现过，如今他终于带领大军兵围辽东城，这一仗至关重要。若是能顺利拿下辽东城，那新罗之危就能解除了。不过辽东城是辽东第一重城，是高句丽的门户，历代高句丽王都在辽东城上倾注了不少心血，辽东城不好打呀。守城之方虽然占据了地势之力，但是士气也十分重要。昨天陛下仪容国公之际送去了两颗高句丽大将的首级，对于辽东城守军的士气打击一定极大，所以这辽东城虽然看着巍峨难攻，其实已经根基不稳。哈哈哈，李军宪上前叫阵，朕倒要看看这份大礼是不是让高延寿感到惊喜。这城上的听者，某乃大唐皇帝御前侍卫统领李军宪，奉陛下之命问过北部怒撒高延寿，不知道高大人可在城上。某就是北部怒撒，是要和将士们共同守城，转告你们大唐皇帝，识相的就赶紧撤兵，不然丧命城下，悔之晚矣。我们陛下让人送给了高大人一份重礼，不知道高大人可曾收到，是不是感到很惊喜啊？你们用阴谋诡计引诱宋瑞元和李志同出城交战，胜之不武，有什么好炫耀的？若真的攻城，你们此刻还在建安城下束手无策呢。高大人有所不知啊，建安城和盖谋城的守军并没有出城交战，因为我们只用了半天的时间就攻陷了，他们没机会出来。没机会出城交战，半天就攻陷了两城，这很影响士气的。一时间城头上的守军一片哗然。放屁，这话也就能骗骗三岁小儿，辽东城就在这里，你们放马过来吧，别说半天了，三天之内若能攻上城头，本帅的人头送与你们又如何。我们陛下还给高大人准备了一个大大的惊喜，不如就早早投降，我们陛下必有重赏。废话少说，有本事就放马过来吧。城上只有高延寿在喊话，所有的将士们鸦雀无声，可见士气大受影响。他不是说若三天之内破城就把人头送给朕吗？那朕就三天内破城，用高延寿的人头盛酒喝，传朕的军令开始攻城。怒撒大人，刚才那人说有惊喜，会不会又有什么阴谋诡计？还能有什么阴谋诡计，唐军是故意这么说，想乱我军心，无需多想，安心守城就是。卧槽，这就是大唐皇帝说的惊喜吗？敌军已经攻城了，放箭，快放箭。怒撒大人，现在该怎么办啊？怎么办？当然是守城。怎么守城？难道还用我教吗？怒撒大人，您没事吧？被乱石打中了，死不了。怒撒大人，您还一直流血呢，还是下城去找郎中看看吧。嗯，本帅需要去处理一下伤口，金大人，城上就暂且交给你了。怒撒大人，敌军有神兵利器攻城，将士们士气大跌，若怒撒大人带伤守城，必然能提振士气。放肆，敌军有攻城的神兵利器，本帅在城上太过危险，若是不幸被砸中，三军无守，这城还怎么守？所以本帅当在城中居中调度，扶我回去。不得不说，辽东城的配置确实不是盖谋城和建安城能比的。虽然城墙上守兵因为猝不及防的火炮攻击而有些慌乱，但大部分士兵还在射箭，一时间城墙下乱箭如雨，不断有唐军的将士倒下。皮小宝举着望远镜一直观察着城墙上的情形，模模糊糊看到城墙上似乎有好多兵簇拥着下了城墙。高延寿不会真的挨了炮吧？
陛下，那会李将军叫阵的时候，臣一直在观察城头，大致找到了辽东城守将高延寿所在的位置。然后呢？然后臣就调派了火炮多关照了一下高延寿。莫非能用火炮轰杀高延寿？毕竟距离太远，火炮的准头也不好，不过好在火炮多可以火力覆盖，所以我就调配火炮试了一试。结果呢？莫不是把高延寿给轰杀了？我一直在用望远镜观察城墙上，倒是发现一群亲兵簇拥着一个人匆匆离开了城墙，那就是高延寿无疑，他应该是受伤了，就是不知道伤势如何。没想到啊，堂堂高句丽北部怒撒竟然被大炮轰死了。陛下，现在还无法确定高延寿是不是死了。我们无法确定，城墙上的守军们同样也无法确定，所以高延寿死了。就算高延寿又出现在城墙上，只要他受了伤，同样会打击士气。哦，皮小宝，大炮暂停攻城。是，陛下。高延寿死了，高延寿被大炮打死了。高延寿死了，高延寿被大炮打死了。守城的将士们一听，禁不住心中一惊，大将军被大炮打死了。想想也不是没有这个可能，刚才有不少将士都看到了高延寿被簇拥下城，到底死没死没人知道。弟兄们，不要听敌军胡言乱语，怒撒大人好得很，根本就没有死。将军将军，唐军攻上来了。这才守城的第一天，唐军就攻上城来，这还了得？眼下将士们的士气太低迷了，根本就无心守城，必须重振士气，快去找怒撒大人，城墙快坚持不住了，请怒撒大人速来城墙上坐镇，以提振士气，快去。可是怒撒大人受伤了，若是怒撒大人不来，你就说若怒撒大人不来，这城恐难守住。太险了，谁能想到大唐竟然有这样的攻城利器，虽然听说过火炮之名，没想到竟然这么厉害。是啊，怒撒大人，太危险了，那火炮太厉害了，就连城墙都砸得破裂啊，怪不得建安城和盖某城都那么快实现了。怒撒大人，什么事？金将军命卑职前来传信，城外的唐军大喊怒撒大人中炮身亡，于是将士们人心惶惶，士气大跌，以致唐军已经攻上城头，将军正带人将唐军杀下城头，将军请怒撒大人亲临城头督战，以重振士气，不然恐难守住城池啊。高延寿一听，脸色不由沉了下来，如果只是弓箭，那他倒也不怕，有铠甲可以护身，可是唐军有火炮啊，火炮落下只会被砸成一堆肉酱。他出身贵胄，身世显赫，年纪轻轻就执掌大权，如今更是官至北部怒撒，在武将当中已经是名列前茅，怎么能死在城头？本帅在城头遭遇袭击，虽然不至于有生命危险，却头疼欲裂，头晕眼花，实在无法登上城墙。你回去转告金振武，他也是军中老将了，知道该怎么打仗，本帅命他务必守住城墙。李世民率领150,000大军出征辽东，没想到辽东城主帅被大炮吓得不敢上城墙。兄弟们，背后就是咱们的父老乡亲，但凡还有点血性就随我杀敌，绝不能让辽东城失守。你再去请怒撒大人，就说若大人再不登上城头提振士气，这城就守不住了。怒撒大人，求求怒撒大人登上城头鼓舞士气吧，若再不登上城头鼓舞士气，这城就守不住了。金振武他干什么吃的，本帅受伤颇重，怎么能再登上城头，岂不让士气更加低落？我们将军为鼓舞士气身先士卒，已经受创输出，我们将军已经尽力了。辽东城为何守得这么艰难，就是因为突然被唐军的大炮袭击才使得士气低落，所以眼下最重要的是将大炮的事通报朝廷，做好防范。现在辽东城就交给金将军了，本帅还有更重要的事要做，辽东城的守军金将军都可以调派去吧。怒撒大人，莫非是要不战而逃？方四竟然敢这么跟怒撒大人说话，怎么能叫不战而逃呢？你一个小小亲兵知道什么，岂能计较一城一地之得失，现在更重要是对唐军的火炮做好防范，找到应对火炮的方法，不然就算有十座百座辽东城也挡不住唐军的脚步，快去转告金振武。怒撒大人，咱们该怎么办？看来辽东城是真的守不住了，本帅已经尽了力，将士们也都尽力了。怒撒大人，该下决断了。下令所有骑兵集结到东门，还有让所有亲兵全部集结，咱们杀出重围，一定要唐军火炮的事禀报王上。是，怒撒大人。
将军，他坚决不来城墙上，要将军务必守住城池，而且他已经开始集结骑兵要逃走了。如果守不住，那就以身殉城吧。兄弟们随我杀，今日死战不退。城破了，一天就攻破辽东城。恭喜陛下，贺喜陛下，一天攻陷辽东城，旷古未有啊。大军入城。启禀陛下，末将奉命追击逃出城的敌军，但是末将有愧，让那位北部怒撒高延寿走脱了。陛下有命，让末将追击20里就返回，所以末将不敢抗命继续追下去。高延寿出身名门，才得以身居高位，其实能力平平，而且胆小怯弱，又好大喜功，是个成事不足败事有余的货色，抓住他也没多大益处，放他离开说不定还能有更大的益处。陛下说的是，高延寿虽然失掉了辽东城，但是高家在高沟里根深蒂固，一定能脱罪的，说不定还能继续领兵呢。若高延寿还领兵的话，那倒也算是有功之臣，陛下不妨封他一个官做，也不枉他对大唐的一片忠心。虽然攻占了辽东城，但是还有南边的石城、安石城，还有北边的延津城、新城、牧底城没有攻下来呢。虽然这城池都不大，已经成为了瓮中之鳖，但还得派兵攻打。臣愿听从陛下调遣。李济领兵30000攻打延津城，尉迟恭领兵30000攻打新城，程咬金领兵30000攻打安石城。陛下，即使要分兵攻城，辽东城总还要留下足够的兵马镇守，陛下的御驾还在辽东城呢。留下30000兵马足够了，而且还有神机营的火枪兵呢，就算真有高沟丽军来攻，就让他们也尝尝火枪的厉害。若论攻城，火枪不如火炮，但是若论守城，火枪可不见得弱于火炮。元盖苏文的大军也不知道是不是已经回师，还是要多派斥候出去查探。这是自然，攻下了辽东城就要防备元盖苏文的大军回师了。不过短时间内元盖苏文的大军应该不会出现，等全部攻下辽东之后，正好整军与元盖苏文一战。辽东失陷的消息疯狂地传播了开来，老百姓除了懵逼还是懵逼。在他们看来，辽东城易守难攻，至少能坚守一两个月，这才几天就失陷了，意味着唐军很快就会攻入腹地。人心惶惶，这边高延寿领着败退的骑兵一路往平壤城行去，沿途顺便派出骑兵往毗邻辽东的各城池报信，提醒他们小心大唐的火炮。启禀王上，北部绝萨高延寿求见。高延寿不是奉孤之命镇守辽东城吗？怎么会在这里？王上，这奴婢也不知道，速速传高延寿来见孤。王上，臣有罪，辽东已经失守了。怎么可能？辽东怎么可能这么快就失陷？那可是辽东啊，唐军不是只有十几万兵马吗？你不是说至少要坚守半年吗？这连半个月都没有。王上，原本臣是有信心坚守半年的，可是万万没想到唐军有火炮。火炮？就因为火炮？是的，王上，火炮实在太厉害了，不仅声如雷霆，而且远在数里之外就能将城墙打得四分五裂，一个炮弹落下来能将数十上百的士卒打死打伤。唐朝的大军中不知道藏着多少火炮，无数火炮齐发，根本就抵挡不住啊。火炮真有那么厉害吗？真的，臣不敢欺瞒王上，臣等谨遵王上的谕旨，坚守城池，绝不出城给敌人可乘之机。臣也亲自上了城墙，和将士们一同守城，可还是只坚守了一天，不是臣等不勇武，实在是敌军的火炮太强了。你亲自上了城墙守城，仍然没有守住吗？王上请看臣的额头，就是臣在城上守城的时候，被火炮轰碎的砖石打在了额头上，若不是上天护佑，这砖石再稍稍偏一些，臣就在辽东城为王上尽忠了。高爱卿，你辛苦了，作为北部怒撒亲临城墙上和将士们一起守城，也算尽力了。臣当时想着与辽东城共存亡，为王上尽忠算了，可后来一想，若不能将唐军的实情禀报王上，想法抵挡住唐军的火炮，那臣就算死也是白死了。罢了，你亲身体会过唐军的火炮，依你之见可有什么破解的办法？王上，臣这一路上都在苦思冥想，可是臣绞尽脑子也没想出什么好办法。那火炮不止威力极大，而且射程很远，在城墙上根本没办法攻击到唐军的火炮，守在城墙上的将士又不能离开，也无处躲闪，只能任由火炮轰击，而唐军则在火炮的掩护下攻城，这城就很难守住。照你这么说，难道倾我全国之力也没法抵挡得住大唐这十几万兵马吗？当然不是，王上，臣仔细想过了，火炮虽然厉害，但是却移动缓慢，将士们在城墙上只能当火靶子，可如果不在城墙上，那唐军的火炮就没有了用武之地，或能扭转战局。
你的意思是和唐军野战？以陈余剑只能如此，集结兵力和唐军决一死战，若分兵聚城而守，只能让唐军用火炮各个击破。高建武心里也在飞快的思索，不得不承认高延寿说的有道理，既然唐军的优势就是火炮，那守城就只能成为火靶子，被火炮轰杀，倒是不如集结兵力和唐军决一死战，毕竟唐军只有十几万兵马，不足为惧。800里加急传旨渊盖苏文，接到旨意立即领兵回返，无论有没有攻下金城，片刻都不得延误。是王上。王上英明，为防止渊盖苏文为时已晚，还得派使臣去唐军营中面见大唐皇帝，向大唐皇帝赔罪，并承诺从新罗退兵。对对对，王上英明，唐军攻城速度太快了，真是知人知面不知心啊。一个月前渊盖苏文和皮小宝是好友，大家都还有与有荣焉的感觉，也因此姑才会同意出征新罗，谁能想到就是皮小宝制造出来的火炮攻陷了辽东。王上，臣心中还有话不吐不快。值此危机之时，正是需要群策群力的时候，你若有什么想说的就畅所欲言。王上，臣有些担心渊盖苏文。担心他什么？当初渊盖苏文说大唐不会出兵，说皮小宝会帮助说降，结果皮小宝却极力支持出兵，臣现在有些怀疑，这渊盖苏文极力鼓动征讨新罗，会不会是个阴谋？你是怀疑渊盖苏文的忠心？臣绝不是以小人之心度君子之腹。王上想想，在渊盖苏文出使的时候，皮小宝已经是名扬天下的大才子，是大唐皇帝的宠臣，在大唐位高权重，而渊盖苏文当时只是一个默默无闻的小副使，他为何突然和皮小宝成为了至交好友？然后渊盖苏文借此平步青云，拿着皮小宝书信鼓动出兵，领大军出征在外，把咱们的200万大军领走后，紧接着唐军趁机入侵。高延寿早就看着渊盖苏文不顺眼了。渊盖苏文虽然也是官员子弟，但是和高延寿没法比。渊盖苏文初入官场的时候，高延寿早已经位高权重了，只因一次出使大唐，渊盖苏文就迅速崛起，青云直上，更是领兵东征，眼看就要立下不世之功，这让高延寿心中十分不服。王上，虽然这只是臣的猜测，但是不可不防啊。出征的大军可是咱们高句丽最精锐的兵马，也是咱们高句丽最大的希望。万一渊盖苏文有异心的话，那这后果不可设想。你说的这些孤会考量的，你既然受了伤，且回去养伤自省吧。高延寿明白他刚才的话已经让王上对渊盖苏文起疑了，高建武要想彻底摆脱失城罪责，要想重掌权势，就必须在这场战争中立下功劳，而要想立下功劳，就必须领兵，只有将渊盖苏文打下去，他才能领兵。拜见女王。将士们辛苦了，咱们已经坚守12天了，虽然损失惨重，但渊盖苏文也好不到哪里去，坚持住，再坚持几天，高句丽一定会退兵的。孤与王城同在，与王城同在，与王城同在。没想到都快半个月了，金城还真是顽强，不过想必唐军要攻下咱们的建安城应该也没那么容易。金城的守军已经是强弩之末，今天务必攻下金城，传本帅的将令，大军攻城。大帅有令，开始攻城。传本帅的将令，攻城的将士有进无退，无鸣金而退回者，力斩不赦。报大帅，有王上亲使到。看来建安城被攻陷了，王上这是要催我早日攻下金城啊！本帅还要临阵指挥，不能亲往迎接，就请王上的亲使来阵前吧。亲使一路辛苦，本帅临阵指挥未能远迎。王上有旨，渊盖苏文见旨立即撤兵回师，片刻不得延误。敢问亲使，王上为什么让大军立即回师？金城的守军已经是强弩之末，今天大军一定能攻下金城。渊将军还不知道唐军已经攻下了辽东城。这怎么可能？辽东城兵精粮足，易守难攻，怎么可能这么快就失陷？谁说不是呢？之前大家都觉得辽东至少能坚守半年，万万没想到啊，唐军一日破建安城，一日破盖谋城，一日破辽东城。或许如今辽东全境都已经失陷了，所以王上才如此急切地催促渊将军领兵回返。一日破城，这怎么可能？北部怒萨高延寿干什么吃的？这样的无能之辈身居高位，尸位素餐，才使得辽东这么快就失陷。是因为唐军有火炮，据高延寿将军说，火炮十分厉害，是攻城拔寨的利器，守城根本守不住。渊盖苏文不由心中一震，他是去过大唐的人，当然远比其他高句丽人更了解火炮，怪不得大唐皇帝御驾亲征只带了150000兵马，原来是对火炮有着充足的信心。直到此刻，渊盖苏文愈发确定他是中了皮小宝的圈套，事到如今即使攻下了京城也没有什么用。鸣金收兵，后部变前部，大军徐徐后撤至营地，然后拔营回师。对了，
我看皮小宝在用此法宝，或许有用。哦，这不是最新款的苹果14 Pro Max 吗？看来你还挺识货，这是左下角阴阳双剑官方准备的福利，3万台苹果14 Pro Max 和10000台华为 Mate 50 Pro 升级就能领。不出意外，唐军应该就是用此法宝攻下辽东城的。那要怎么升级？我让弟兄们都去领。很简单，点我左下角进入立即下载高爆率版本，上线完成新人任务就去刷副本，掉落的宠物蛋可以孵化出敖丙、哪吒等超多五星神宠，现在还可参与零元领珍稀宠物蛋和 V4 的活动，一天就能升200级，手机轻轻松松到手。好，我这就去告诉弟兄们，别忘了要撤军。高狗丽人这是在后撤吗？应该是撤兵了，不然不可能突然放弃攻城。将军，高狗丽人这是要退兵了吗？皇上，应该是退兵了，刚才高狗丽人差点再次攻上了城头，一定是突然发生了什么大事，不然他们不会鸣金收兵。一定是唐军打败了高沟丽人，高建武下旨召回，所以渊盖苏文才这么迫不及待的撤兵。王上，将军，如今高沟丽人仓促后撤，我们若是趁机出兵严杀，定能将高沟丽人打得溃不成军，也为死去的同胞报仇雪恨。万一有诈怎么办？朴将军说的对，虽然高沟丽人有可能退兵，但是也不能不防这是渊盖苏文在使诈，还是稳妥为上。皇上不必觉得可惜，如果渊盖苏文是真的退兵，那就说明大唐给高沟丽人带来了极大的威胁，那渊盖苏文一定会回师辽东和唐军一战，到时候咱们整顿兵马和唐军遥相呼应，前后夹击。将军此计甚妙。皇上，大将军，小的打探到了极为重要的情报，早就来到了都城外，只是一直都没找到机会入城。你打探到了什么情报？皇上，大唐皇帝带领150000大军入辽东，分别只用了一天的时间，就攻下了建安城、盖茅城和辽东城。你说的都是真的吗？是真的，千真万确，平壤城都传遍了，就连辽东城的主将北部怒萨高延寿都逃回了平壤城。哦，看来是没错了，若不是这样，渊盖苏文又怎么会这么仓促的退兵呢？随着渊盖苏文的撤兵，新罗百姓欢欣鼓舞，如绝处逢生，而远在万里之遥的长安同样普天同庆，因为暴捷的骑兵再次来了。当太子李承乾得知大军只用一天就攻陷了辽东城后，他整个人都僵住了。辽东城失陷，高沟离一定会从新罗退兵，那也就意味着父皇御驾亲征的任务圆满完成，很快就会率大军凯旋，那他监国的日子也就随之结束，这太让人不舍了。但是让他没想到的是，父皇竟然没打算退兵，这又让他喜出望外。此次出征的目的已经达到，陛下又何必继续深入呢？孤军深入有倾覆之危啊！我等应当一起上书劝谏陛下，不宜继续深入，达到解救新罗的目的即可。咱们远在长安，不了解辽东什么情形，所以也不好往下结论。也许父皇还有别的深意，也未可知。能有什么深意？此次东征不就是为了解救新罗吗？一定是出征的武将们看到东征打得这么顺利，想要立下更多的功勋，所以才鼓动陛下继续深入攻打高沟离。孔大人说的对，我等务必上书规劝陛下，无需继续深入东兵，只会劳民伤财，损兵折将，于国无用。对对对，我等这就上书规劝陛下。李承乾禁不住在心里感慨，说到底他只是太子监国，根本没法镇住这些文臣们。随后这帮文臣告退，相约回去写奏章，只有李承乾留在了大殿，无奈随本宫出宫。殿下要准备御驾吗？不必了，只带几个忠心的护卫随处走走便是。殿下怎么突然来了？殿下监国更应该注意行止才是。国公一定知道了，父皇带领大军只用了一天的时间就攻下了辽东城。是的，火炮当真是攻城拔寨的利器。那国公可知道，父皇攻下了辽东城后并不打算撤兵，而是继续进兵攻打高沟离。不用猜也知道。国公，你早就知道父皇不会退兵。哼，殿下以为陛下东征真的是为了解救新罗吗？难道不是吗？老夫给陛下牵马坠灯十几年，太了解陛下了。还请国公指点。殿下想想整个事件就明白了，率兵攻打新罗的是渊盖苏文，渊盖苏文曾经作为副使出使大唐，皮小宝主动结交他并引为好友。接着侯君集从皮小宝结交渊盖苏文开说，一直说到去年李世民提前调动粮草，如同亲身经历一样，推测无误。陛下和皮小宝为了东征可真是煞费苦心啊。那父皇为什么想东征？因为陛下雄才大略，想要覆灭高沟离。人家高沟离没招惹大唐啊，而且还有前随的前车之鉴，那不是没事找事吗？比起陛下的雄才大略，李承乾真的差得太远了。殿下今天因何而来？
魏征、孔颖达等一众文官们要联合起来上书父皇，规劝父皇班师回朝。不可能，陛下和皮小宝费了这么大的周章才得以东征，现在又如此顺利，怎么可能就此班师回朝？那国公觉得父皇能覆灭高句丽吗？有可能，不过即便东征失败，陛下一定能带着大军全身而退。全身而退？李承乾听了之后沉默了。自从监国之后，他那一颗心就火热了起来，实在不想失去监国的身份。思索良久，李承乾仿佛下定了决心。陈国公，我能信任你吗？那殿下觉得老夫值得信任吗？国公，留守长安的兵马有很大一部分曾经跟着国公争过吐蕃，争过高昌国，他们听国公的号令吗？当然，殿下想干什么？兵变。兵变，李承乾早就在心里想过不知道多少次了，毕竟玄武门之变深深地扎根在了他的心里。在他看来，如今是最好的机会，侯君集是留在长安的武将中最具声望的，至于那些文官们根本成不了什么气候。几番权衡，李承乾觉得只要侯君集赞同兵变就能一举成功，距离那个位置只有一步之遥。你想趁机兵变？国公，这是绝好的机会啊，父皇领兵在外，长安空虚，只要国公登高一呼，长安城内还有谁能反抗？这不就成了吗？一直以来，我觉得李承乾虽然远远比不上陛下的雄才伟略，但也算是个极聪明的人，现在怎么这么蠢？难道国公觉得兵变没有成功的希望吗？此时兵变当然会成功，但是殿下有没有想过成功之后呢？成功之后当然就是当皇帝啊，就不再是什么监国太子了，而是天子。殿下高兴得太早了，别忘了陛下曾经领兵横扫天下，如今陛下手上有十几万兵马，而且还有火炮这样的神兵利器，身边还有一众朝中的猛将，陛下若领兵回宫，殿下派谁去抵挡？谁又能抵挡住？国公不是在吗？虽然老夫十分自负，但是也没有信心能比得上陛下和李靖，况且还有李绩、李孝恭、陈咬金、尉迟恭、薛万彻、苏定方等一众大将，这些人重新打一遍天下都够了。国公说的对，是我太想当然了，多亏有国公提醒，不然我就铸下大错了。无妨，殿下能听进去就好。此时确实不是兵变的好时机，李泰备受父皇的宠爱，一直对太子之位虎视眈眈，偏偏李泰和皮小宝的关系越来越好，国公可有良策？殿下以为最大的威胁是魏王吗？除了李泰还有谁能威胁到本宫？殿下是忽视了靖王智奴那个小屁孩。是的，老夫幽闭在府里的那些日子想得很多，越发觉得皮小宝这人的心思实在深沉的可怕。怎么突然又说起了皮小宝？皮小宝一直对殿下保持距离，对魏王也不远不近，唯独和靖王的关系却非同寻常。这一步棋真是厉害，既拉近了皇家的关系，又给人不牵涉出魏之争的感觉。无论陛下和皇后娘娘都对他印象极好。没想到皮小宝隐藏得如此之深。如今朝中重臣虽然都是功劳赫赫的从容之臣，但是却能彼此制衡。等他们都老去，朝中论功绩、论威望、论资历，谁又能和皮小宝一争呢？这倒是。如今殿下和魏王争来争去，只会让陛下生厌。但是魏王开弓没有回头箭，不可能放弃争夺，所以这是个无解的死局啊。哼，解不了这死局，那就先翻了这棋盘。所以本宫才想着兵变，只是国公却不赞同。我只是不赞同此事兵变，倒不是不赞同兵变。那不知道国公有何良策？良策谈不上，陛下不就是一个很好的榜样吗？杀兄杀弟，逼父皇退位，这就是玄武门之变的精髓。那也只能如此了，国公有何建议？殿下监国，这可是安排拉拢排除异己的好机会啊。李世民出征高句丽，太子李承乾和侯君集在长安准备搞事情，四皇子李泰还蒙在鼓里。长乐长乐，四哥怎么突然来了？妹妹，你可知道父皇虽然拿下了辽东城，却不想退兵，反而要继续进兵。我知道啊。这怎么能行？完全没必要冒险啊。等高句丽的大军回师，这仗可就没那么好打了。我觉得只凭魏征、孔颖达他们很难劝动父皇撤兵，想来想去也就只能来求你了。求我？你让我给父皇上书，还是想求我去找母后？母后那里我已经去求过了，但是母后说这是军国大事，她不能干政。我是想让你给皮小宝写信劝父皇。对呀，这是军国大事，我也不能掺和。你不想念皮小宝吗？不想皮小宝早点回长安吗？想啊，无时无刻不在想。那你怎么那么平静？等会儿，你不会早就知道了吧？你早就知道父皇攻下辽东之后会继续进兵？我真傻，我真傻。此时的李泰心中十分的后悔，要打下高句丽还不知道多久呢，那岂不是意味着李承乾会一直监国？现在李承乾频频拉拢宫里的侍卫和侯君集等人来往密切，似乎在筹谋什么。若是父皇迟迟不回来，搞不好李承乾会政变，就算不政变，闹出个什么乱子把他给刺杀了，可怎么办？得回去防着点。魏王殿下怎么突然跑来了？大军攻下辽东之后要继续进兵，四哥想让我写信给郎君，让郎君规劝父皇。
这不好吧？东征可是公爷一手谋划的，而且还是陛下多年的夙愿，姐姐写信去只会让公爷为难。我知道，所以咱们不掺和，这些事当然是要郎君自己做主。也不知道那位新罗公主照顾公爷照顾得怎么样，说起来一个月的时间早就过去了，不知道公爷现在有没有人照顾。放心吧，就算没有那位新罗公主照顾，公爷的身边也会有亲兵照料起居的。公主，在府里待得闷了，我想离开长安走走，顺便拜访一下故友。公主，我想陪师父一起去。嗯，你们是想去辽东吧？公主不必为我们担心，我们行走江湖多年，什么龙潭虎穴都闯过，只是去辽东转转而已，不算什么的。我知道你们武艺不凡，可是如今辽东兵荒马乱的，你们又是女人家，若是被坏人盯上了，也架不住人心险恶啊。公主，朝廷的大军打得高沟离溃不成军，辽东太平着呢，我知道去辽东也见不到公爷，也不敢去给公爷添麻烦，只是去了辽东能多打听些公爷的消息，我也心安一些。公主，香姐说的也有道理，只要不出咱们大唐，辽东也安全得很，香姐去了辽东倒也能多传些大唐的消息回来。我也理解你们的心情，既然你们俩想去辽东，我也不拦了，只是你们要答应我一件事。公主请讲。不能去高句丽，毕竟我们大唐还没有彻底征服高句丽，高句丽人肯定仇视咱们唐人，你们若入了高句丽境内，怕是会遇到危险。公主放心，我们不会涉险的。来来来，穿的咖啡绿色一杯，听着你的名留下醉饮的醉，花间玫瑰你只是着醉，告白刺绣浮在这醉里。别收拾衣服了，告诉你一个好消息。什么好消息？高简武已经下旨让渊盖苏文撤兵，片刻都不得耽误，而且金城坚守了十几天并没有被攻破。太好了太好了。卧槽，怎么办？这个时候把人推开似乎太伤人了。皮小宝，谢谢你。不用不用，真不用。是我唐突了，我实在太激动了，我先走了，回去告诉他们这个好消息。既然高句丽退兵了，咱们还要继续跟着唐军吗？要不要告辞直接回新罗？我们就这么走了不妥吧，毕竟是我们求大唐出兵的。公主说的对，如今高句丽刚刚从新罗退兵，我们就离开未免有过河拆桥之嫌，而且渊盖苏文带领的那支大军才是高句丽的精锐，回师后和唐军必有一战，到底结果如何不可预知，我们跟着唐军能了解这一切，到时候也好禀报王上，以便做出妥善的应对。拜见陛下，不知道陛下宣召臣有何事吩咐？皮小宝啊，朕听说你软玉温香在怀。原来这事传到了李二的耳朵里呀。不过软玉温香在怀算什么，来到辽东城之后，长孙无忌等人还十分体贴的遴选了侍女送到了你那里呢。皮小宝，你可真是好大的胆子，竟然对新罗公主搂搂抱抱，成何体统？臣冤枉。你冤枉？难道还要朕派人调查一下吗？臣可没有对新罗公主搂搂抱抱，都是以讹传讹，根本不是那回事。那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其实就是我告诉她渊盖苏文退兵的消息后，她太激动了，想想她一个姑娘家万里迢迢来到长安求助，背负了所有的希望，心里得多么压抑，现在突然知道高句丽退兵的消息，所以就真情流露了。什么真情流露？就是抱了一下我，那是感激的拥抱，是真诚的拥抱。哼，信你个鬼，当朕是老糊涂了吗？新罗公主这一路上给你洗衣叠被的，朕又不是不知道。那是因为赌约。还赌约呢？一个月期限早就过去了，毕竟是新罗公主，又是未来的新罗女王，不要在大庭广众之下，注意一下影响。什么叫不要在大庭广众之下？陛下就别消遣臣了，臣躲都躲不及呢，等哪天新罗公主知道了真相，估计恨不得杀了臣呢。如果没有你高句丽和新罗就没有战争的吗？他们迟早会有一战，我们大唐和高句丽也迟早会有一战，你的筹谋只是将这一切提前了而已，朕叫你来是要嘱咐你注意一下影响，还有现在要紧的是打仗。启禀陛下，有高句丽的使臣求见。高建武这是派人求和来了，未免也太迟了。皮小宝，你去迎一迎吧，免得高句丽人说我们大唐没有礼数。哎呀，原来是高大人啊。见过荣国公。看到熟人分外亲切，高大人里面请。不敢当不敢当，荣国公当初在长安，国公和渊盖苏文把酒言欢，引为挚友，不知道是真是假。当然是真的，我和文兄年纪相仿，又惺惺相惜，便引为挚友，这天下能让我皮小宝看中的人不多，文兄是一个。
高大人是在怪罪文兄吧？陛下御驾东征，其实并不是文兄的罪责。可当初国公答应渊盖苏文，大唐绝不会出兵相助新罗，为何我听说国公不但没有劝阻，反而赞同东征，而且还力挺皇帝御驾亲征？有这回事吗？高大人一定是听错了，一定是有人在故意诋毁我。高大人，谣言止于智者，我相信高大人一定是个聪明人。我才不信你的鬼话，分明是在给渊盖苏文开脱，原来都是谣言啊。如今我王已经下旨渊盖苏文退兵，还请国公帮忙美言，劝皇帝陛下退兵，这样你的好友渊盖苏文也会免于责罚的。此事和文兄关系不大，文兄立下大功，为何要惩罚他呢？若不是渊盖苏文一力要求征讨新罗，也不至于引发三国大战，不是吗？文兄是我好友，我尽力而为吧。外臣高正奉我王之命拜见大唐皇帝陛下。外事不必多礼，高建武让你来求见朕可有事？陛下，自从大唐立国以来，我王屡屡遣使前往大唐，只愿让两国修睦共处。我王对陛下一直恭敬有加，敢问陛下为何汉人兴兵攻打我们高句丽？哼，新罗一直都是朕的属国，对我大唐恭顺有加，你们高句丽无故攻打新罗，怎么还有脸找朕辩驳？高建武的脸皮还真够厚的。脸皮确实够厚的，只能你打人家，不能人家打你，哪有这样的道理？就是，脸皮太厚，比俺老成的脸皮还厚。陛下对辽东的情形并不了解，我们高句丽和新罗积怨已经数百年，仇深似海，怎么能算是无故攻打新罗呢？是新罗对你们高句丽仇深似海吧？你们高句丽这数百年来可没少欺负新罗，今日占一城，明日占两城，现在更是想直接吞并新罗，你这还好像你们受了委屈一样。不止高建武脸皮厚，你们这座大臣的脸皮也不薄啊。长孙大人此言差矣，新罗也并非没有乘人之危攻打过我们高句丽，这其中的恩恩怨怨难以说得清楚。瞧瞧，你这话说的又不对了，你们老是打人家新罗，人家偶尔还两下，你们倒是记仇记得挺清楚。无耻，太无耻了。这毕竟是我们高句丽和新罗的事，大唐这么插手进来不妥吧？新罗乃是大唐的属国，既然新罗遣使来求救，那么大唐自然该救，不然岂不是让天下人耻笑？而且数百上千年来，我中原和你们高句丽也是仇怨不断，我不说你们也清楚。战事一起，生灵涂炭，可怜天下百姓啊！如今我王已经决意从高句丽退兵，还请陛下也退兵，从此化干戈为玉帛，天下幸甚。若能化干戈为玉帛，却是一件好事。这小子又搞哪一出？皮小宝竟然真的帮我说话。荣国公宽仁，为了百姓不再受苦，还请陛下退兵，化干戈为玉帛。虽然高大人说会退兵，就是不知道是不是属实。当然属实，我们王上已经下了旨意，渊盖苏文现在已经退兵了。那等朕确定你们高句丽从新罗退兵再说。而且你们高句丽在新罗烧杀抢掠，总要给朕一个交代吧，给新罗一个交代吧。我们王上已经答应退兵，还需要什么交代？陛下不是也攻占了辽东吗？我们辽东的军民也多有死伤，这不是扯平了吗？你说的好没有道理，是你们高句丽挑起的战端，辽东失陷那是你们咎由自取。高大人，以我之见，不如就将辽东割让，也算是一个交代，从此化干戈为玉帛。辽东自古就是我高句丽的土地，岂能割让？我们王上愿意退兵，是宅心仁厚，从此化干戈为玉帛，不让天下百姓再受苦。纵然大唐有火炮这样的神兵利器，可我高句丽也有数十万百战精兵，并非是怕了大唐。还请陛下明鉴。数十万百战精兵，好，好的很，朕倒要领教一下你们高句丽这数十万精兵。送客。李世民率军攻打高句丽，势如破竹。高句丽使臣求和，结果不但碰了一鼻子灰，还被要求割让辽东，这怎么能行？臣辜负了王上信任，臣有罪啊！高大人快起来，到底怎么回事？臣刚到辽东城就遇到了皮小宝。那你有没有问一问皮小宝为何食言而肥？臣自然问了，他说他确实反对出兵，只是人微言轻阻挡不了，还说他知道王上对渊盖苏文起了疑心，其实这和渊盖苏文没有关系。你说皮小宝这是真心为渊盖苏文开脱，还是别有用意？臣不敢妄断，不过臣告诉皮小宝，只要他能帮忙劝大唐皇帝退兵，那王上就不会惩处渊盖苏文。那皮小宝可愿帮忙？皮小宝确实答应了帮忙，不过却和大唐皇帝一唱一和，要我们给大唐一个交代。什么交代？要我们高句丽割让辽东。岂有此理，辽东乃是我高句丽的门户，大唐竟然想侵占辽东，真是欺人太甚。是啊王上，大唐皇帝说了，要么我们割让辽东，要么他们就继续进兵。王上，臣未能完成王上的差事，臣甘愿领罪。
大唐所图甚大，非轻之罪。谢王上恕罪。前隋三次东征，兴师百万都未能侵占我一分土地，大唐只有区区十几万兵马，简直痴心妄想。是啊，王上，辽东绝不能有失。那孤就誓死一战，传孤的旨意，召大臣们即刻见驾。大唐真是欺人太甚，真是岂有此理。辽东乃是我们高句丽的门户，绝不容有失。我们高句丽还有数十万精兵，难道大唐皇帝竟然不将这几十万大军放在眼里吗？王上，臣等誓死一战，还能真怕了大唐的区区十几万兵马？王上，臣等誓死一战。好，辽东绝不能有失，孤已经下定决心和大唐誓死一战。我们高句丽的先辈们既然能打退前随百万大军，如今我们高句丽上下一心，难道还会怕了唐军不成？王上，出征的大军不日就会回到都城，届时二十万百战精锐足以将唐军杀得落花流水，所以王上不必忧心。是啊，王上，出征的将士都是精锐，而且远将军精通兵法韬略，一定打败唐军，王上何须忧虑？若单论领兵能力，渊盖苏文当然是最好的人选，可是他的忠心却成了问题。如果渊盖苏文有疑心，那这二十万大军可就进藏敌军了。渊盖苏文领兵的才能，孤是十分欣赏的，只是渊盖苏文与大唐荣国公有旧，两人关系莫逆啊。王上，唐军东征和渊盖苏文脱不了干系，如今仓促退兵，所占的城池全都还给了新罗，不但徒耗钱粮，损兵折将，还使得辽东沦陷，渊盖苏文其罪当诛。王上，渊盖苏文领兵攻新罗，攻无不克，战无不胜，乃是功臣。至于辽东沦陷，那是大唐的诡计，臣觉得渊盖苏文并无一心，若是弃之不用，岂不是自断臂膀？王上，此战关系到我们高句丽的命运，绝不容有失啊。就是此战绝不容有任何闪失，所以孤才难以决断到底该让谁来领兵。臣举荐高慧珍。臣举荐高延寿。虽然高延寿失了辽东，那是因为唐军的火炮太过厉害，高延寿对唐军最了解，也是最合适的领兵人选。王上，臣举荐远盖苏文。臣觉得远盖苏文并无二心，远盖苏文领兵征讨新罗，对大军的情形了若指掌，而且深得军心，若是临战易帅，恐会军心不稳，还请王上三思。王上，朕因为远盖苏文深得军心，所以臣才觉得更不能让远盖苏文领军，若是远盖苏文有异心，那必定三军倾覆啊。大殿里吵吵嚷嚷，多数人都觉得该防备渊盖苏文，高建武也担心，若是渊盖苏文真有异心的话，可真是三军倾覆，国将不国，所以不能冒险。朝中还有其他大将，还有数十万精兵呢，还会怕了唐军不成？有这样想法的还有出征新罗的那二十万大军，虽然从新罗撤兵算是无功而返，但是士气依旧旺盛，因为自从攻打新罗，他们就未曾一败，哪怕知道唐军攻占了辽东，他们也仍然士气旺盛。大帅，距离都城还有五十里，明天咱们就能到达都城了，真想早点和唐军打，早点收回辽东，也能让百姓少受点罪。大唐皇帝是横扫天下的雄主，文韬武略非比寻常，李靖李济等人更是一等一的名将，虽然已经老迈，却也不容小觑。大唐皇帝和那些将领早已经老迈，还能剩下几分勇武，不然也不会依靠火炮。就是大帅文武双全，运筹帷幄，有大帅在，咱们一定能将唐军打得落花流水。此次抗唐，我未必能领兵。大帅若是不领兵，那谁还有资格领兵？就是大帅运筹帷幄，决胜千里，凭什么不让大帅领兵？说起来也是我误识奸人，当初我作为副使出使大唐，与皮小宝结为挚友，后来我受他蒙蔽，极力劝王上攻打新罗，却没想到大唐君臣鼓动我攻打新罗，就是想要图谋辽东，这全是我的罪过啊，我又有何脸面领兵呢？大帅何须自责，这是大唐君臣设下的圈套，就算大帅没有中计，唐军也会出兵，所以大帅不当自责，而是振奋起来，带领大军击败唐军，才能证明清白。带领大军，我只怕没这个机会啊。末将等相信大帅，末将等愿为大帅做保，末将等只服大帅领兵。那就多谢你们了，回到都城之后，我也会向王上禀明详情，希望王上能明辨是非。此次我渊盖苏文不贪功不为名，只希望解万民于水火之中。报，启禀大帅，卑职探听到了一些消息。什么消息？启禀大帅，王上派了使臣前往唐军大营求和，大唐荣国公提出让我朝歌让辽东便退兵，化干戈为玉帛。狂妄，岂有此理，真是欺人太甚，还想侵占辽东，当我们二十万大军不存在吗？王上已经同意割让辽东了吗？王上并没有同意割让辽东，而是决意誓死一战。好，还探听到了什么消息？还有什么？快说。大唐荣国公曾在使臣面前为大帅开脱。皮小宝真是好手段啊。大帅，荣国公竟然为大帅开脱，这是皮小宝在挑拨离间呢，他是害怕我领兵，所以才故意在使臣面前为我开脱，就是要让王上和群臣都怀疑我。臣高延寿参见王上。臣高慧珍参见王上。两位爱卿免礼。
高延寿，你虽然丢失了辽东，不过是因为大唐的火炮工程确实厉害。是臣有罪，臣愿为大军的马前卒，只希望能战死沙场，临死之前多杀几个唐人弥补臣的罪责。爱卿忠君爱国，孤心甚慰啊。当初辽东骤然遭到大唐的火炮攻打，确实不算是你的罪责，而且你对唐军最为了解，所以孤想让你挂帅出征，戴罪立功。臣必竭尽全力，肝脑涂地以报王上。高慧真，孤命你为副帅，你二人一定要戮力同心，击败唐军，我们高句丽生死存亡的重担就落在你们身上了。请王上放心，若不击败唐军，臣绝不还朝。王上，那渊将军呢？如今三军还在渊将军的掌控中呢。渊盖苏文征讨新罗，一路攻城拔寨，孤又怎么忍心让他继续征战呢？孤会召渊盖苏文入宫劝慰，你们持孤的旨意去大营劳军，顺便聚集将士们接管大军，明白吗？臣遵旨。王上有旨，大军距离都城30里就地扎营，主将渊盖苏文入宫觐见。本帅这就入宫见驾，你们就地扎营等候本帅回来，要严格约束将士们，没有本帅的将令不能随意离开大营入城。大帅放心，末将等一定遵守大帅的将令，绝不离开大营一步。如果我此去一直没有回来的话，那么将等就入城求见王上。本帅就怕有奸人进了谗言，让王上冤枉了本帅。若是明天还没有本帅的消息，那你们就入城去吧。如今渊盖苏文在这支大军中的威望就是他最大的筹码，朝廷现在就指望着这支兵马，怎么敢忽视将领们的反应？想到这里，渊盖苏文终于有了底气。臣渊盖苏文参见王上。渊将军快快请起。臣有罪，臣不敢。渊将军领兵征讨新罗，连战连胜，虽然没能占领新罗，但也打出了我们高句丽的威风，有何罪之有？征讨新罗功败垂成，臣不敢居功。臣临出征前曾向王上保证大唐不会出兵干涉，如今大唐不但出兵了，还攻下了辽东。臣听闻之后既惶恐又愤怒，臣惶恐是因为这是臣的罪责，臣愤怒是因为皮小宝竟然如此言而无信，食言而肥。臣将皮小宝视为挚友，而皮小宝却利用臣，臣有罪啊。虽然渊盖苏文说的诚恳，但高建武心中并没有喜意，因为无论渊盖苏文是不是忠心不二，都会这么说。爱卿的意思是皮小宝利用了你，你不知道大唐要出兵的事。臣世代都是高句丽的忠臣，臣对王上的忠心日月可见，臣若知道皮小宝那厮狼子野心，一定会告诉王上防备大唐，又岂会请旨攻打新罗。可是孤曾经派高正去唐军大营出使，高正回禀说皮小宝还特地为你开脱，可见皮小宝也是重义之人啊。皮小宝此人阴险狡诈，他不是想为我开脱，他是想陷害我，还请王上明鉴啊。他是想陷害你，果真？王上，自从知道大唐出兵的消息，臣就在心里发过誓，和皮小宝恩断义绝，有朝一日一定生擒皮小宝，将他千刀万剐，以解我心头之恨。臣恳请王上准许臣随军出征，臣想在战场上手刃皮小宝，还请王上恩准。爱卿东征十分辛劳，疲惫不堪，如今刚刚回到都城，孤又怎么忍心让你再次披甲奔波？爱卿且在都城安歇便是。王上，还请王上不要中了皮小宝的离间计啊。爱卿不要多心，孤对爱卿的忠心深信不疑，孤是不忍爱卿再度披甲奔波，爱卿就在都城好好的休息，静候佳音便是。王上，臣被皮小宝坑骗，和他有不共戴天之仇，即便臣不领兵，请王上准许臣为马前卒，臣一定在阵前手刃皮小宝，以证明臣的清白。孤相信你的忠心，何须你自证清白，只是孤实在不忍心让你再奔波，孤已经命人收拾好了房间，爱卿就放心去休息吧。来人，带袁将军去休息。在宫中休闲，渊盖苏文听了不由心中一沉，这根本就是软禁在宫里，那就等于隔绝了和外界的联系，他就只能听天由命了。如果将领们没能改变王上的决定的话，那他就只能希望大军失利，因为只有这样他才能有领兵的机会，才有一线生机。大帅怎么还没回来？高句丽三军大帅渊盖苏文进宫被王上软禁，在城外等候的将士们正等得心焦的时候，高延寿高慧真到了大营。见过两位将军。众将不必多礼，我们奉王上的旨意前来犒赏三军将士。王上说了，虽然你们没能攻占新罗，但是却连战连胜，扬我国威，同样是大功一件。末将请问两位将军，我们大帅现在何处？渊将军啊，渊将军可是大功臣，王上正在宫中犒赏渊将军呢。哦，末将等拜谢王恩。众将不必多礼，我们二人奉王上之命前来，一来是犒赏三军将士，二来是带来了王上的旨意。
末将的无名王旨。随后高延寿抑扬顿挫的念起旨意来，一众将领们刚开始听着还挺高兴，王上在旨意中对出征的将士们大为夸赞，但是听着听着却又懵了，因为王上竟然任命高延寿为三军主帅，任命高会真为副帅。旨意念完了，四下一片安静。怎么，你们为何不接旨？两位将军，大军的主帅乃是渊将军，怎么能突然易帅？这怕是不妥吧。大军易帅乃是常有之事，渊将军征讨新罗劳心劳力，王上不忍渊将军再度奔波劳累，所以特让本帅和高将军一起接掌三军。高将军熟读兵法，文武双全，本帅对唐军知之甚深，所以王上才委任了我们二人。两位将军，我们大帅领军攻打新罗，在将士们心中极有威望，三军将士无不敬服，正要随大帅和唐军决一死战，现在贸然换帅，就怕军心不稳啊，还请两位将军如实禀报王上。你们对渊盖苏文敬服，难道就不对王上敬服？这到底是王上的大军还是渊盖苏文的大军？难道你们想抗旨不成？末将等怎敢抗旨？只是末将等一直在渊将军麾下，配合默契，值此危急之时，实在不宜换帅，所以末将等想劝谏王上，这也是末将等人的一片忠心。这是王上的旨意，难道你们真想抗旨不成？实话不瞒你们，无论是民间还是朝中百官都议论纷纷，虽然王上信任渊将军，觉得渊将军忠贞不二，可是架不住朝野议论纷纷啊，你们若是违背王上的旨意，那岂不是让人怀疑是渊将军蓄意所谋？这不是陷渊将军于不忠不义吗？不止陷渊将军于不忠不义，还会连累你们自己。你们征讨新罗，没有功劳也有苦劳啊，若击退唐军，那你们更是前途无量，是值得所有高句丽铭记的英雄，所以你们不要自误前程啊。这一番话连劝带下，倒是将一众将领们给镇住了，一时间众将领们也不知道是该接旨还是该入城去觐见王上。怎么，你们还不接旨吗？我们想进城求见王上。你们是想兵谏吗？还是渊盖苏文拥兵自重，想要挟持王上，连王上的旨意都不接？你们眼里还有王上吗？还有朝廷吗？你们是想造反吗？末将等不敢，末将等只是觉得大敌当前，临阵换帅不妥，并不敢对王上有丝毫不敬。不妥，你们就如此惧怕唐军吗？是，唐军的火炮确实攻城十分厉害，但要说野战，我们高句丽有数十万精兵，唐军才区区十几万而已，难道野战还会怕唐军不成？我高延寿虽不才，却也熟读兵书，久经沙场，我高句丽的大军更是百战精兵，要打退唐军又有何难？只要打退了唐军，渊将军身上的嫌疑自然也就烟消云散了，你们说是不是？高将军说的对，你们此刻违背旨意入城去觐见王上，会让朝野以为渊将军在拥兵自重，只能陷渊将军于不忠不义。若是接了旨，咱们团结一心打败了唐军，自然能洗脱渊将军的嫌疑，而你们也会立下更大的功勋，难道你们还不接旨吗？一众将领们沉默，心中已经动摇，虽然之前渊盖苏文和他们约定入城觐见，但如果朝野都怀疑渊将军的话，那他们在这样的危急关头一起入城觐见，确实给人拥兵自重的嫌疑。末将等接旨。本帅也知道渊将军和你们一起攻打新罗有着同袍之意，只是既然有王上的旨意在，又值国难当头之际，还请众将以大局为重，以千千万万的百姓为重。大帅说的是咱们一定要团结一心，打退唐军，收复辽东，以报王上。打退唐军，收复辽东，以报王上。三军易帅的消息很快就在都城传遍了，软禁在皇宫的渊盖苏文通过打点门口的内侍也知道了这个消息，此时他只希望唐军千万不要败在高延寿手里，只有这样他才有出路。而此时高句丽北部的乌古城已经被唐军攻破，三军将士齐声欢呼，打下乌古城，这就意味着大军距离高句丽都城平壤城又近了一步。皮小宝刚想带着神机营入城，有骑兵带着一个高句丽模样的人过来了。骑兵过拱，我们抓到了一个自称是过拱府上的人，苏定房苏将军特命我们护送过来。确实是我府上的人，代我谢谢苏将军。小的啥都有拜见公爷。你们冒险留在高句丽都辛苦了，你是从哪里来的？小的是从平壤城来给公爷报信的。有什么消息？攻打新罗的大军已经会师到了平壤城，渊盖苏文被高句丽王软禁在了宫里，生死不知。高句丽王亲命北部穆萨高延寿为正帅，南部穆萨高会真为副帅，带领大军出兵。在小的离开时，高句丽的大军已经准备拔营了。哦，一天就丢掉了辽东城的高延寿竟然再次成为了大军的主帅，高建武到底是怎么想的呢？公爷，从新罗会师的大军加上高句丽王从其他地方集结的精兵，总共大约有25万兵马，对外号称50万大军。很好，你这个消息送来的很及时，这是大功一件，你先下去好好休息吧。走，入城。就照最近的路线走，遇水架桥，若是遇到城池还有高山那更好，直接用大炮轰开就行。老程说的极是，大军兵锋直至平壤城，直接攻破平壤城，活捉高建武。
皮小子，你觉得呢？以我之见啊，咱们还是留在巫蛊城吧。留在巫蛊城？为何要留在巫蛊城？大军士气正盛，正要一鼓作气攻下平壤城呢。陛下，据臣得到的消息，高句丽攻打暹罗的兵马已经回师都城，高建武又抽调了些精兵，共25万兵马，对外号称50万大军，已经浩浩荡荡杀来了。高句丽兵马的行军速度还真不慢，竟然这么快就撤回来了。25万兵马，除去各地需要驻守的兵马，这应该是高建武能集结的最大兵力了。高建武这是要集结所有兵力和咱们决一死战啊！陛下，高句丽人的战力不容小觑，另外火炮在野战上的用处确实有限，所以臣觉得皮小宝说的对，大军暂且留在巫蛊城休整，以逸待劳。对，继续进兵，随时都有可能遇到高句丽的大军，我们不如高句丽人熟悉地形，倒不如留在巫蛊城休整，那大军就暂且驻扎在巫蛊城，多派斥候探查高句丽大军的踪迹，朕要与高句丽痛痛快快打一仗。皮小宝，可知道高句丽大军的主帅是谁？你的计策起作用了吗？当然起作用了，起了大作用呢。哦，这么说不是渊盖苏文领兵了，那是谁呀？正帅是高延寿，副帅是高慧珍。高延寿啊，当初没将他擒下果然是件好事啊。皮小宝，你这一个小小的反间计可得好几万大军啊。可不是吗？俗话说兵熊熊一个，将熊熊一窝，让高延寿做主帅，在精锐的大军也会变成一群狗熊。高延寿这厮自命清高，成事不足败事有余，既然是他领军，那咱们还用得着守在这里吗？可不是嘛，既然是高延寿领兵，哪还用得着这么郑重对待，咱们直接进军杀他个人养马翻就是。虽然这是荣国公得到的消息应该是真的，但毕竟咱们身处异国，又距离平壤城太远，恐怕也无法确定这消息是真是假，所以以臣之见还是留在巫蛊城休整，以不变应万变的好。臣也不敢十分肯定这消息是真的，也许高建武再固步一阵，这也是有可能的。也罢，那大军就在巫蛊城休整，等待高句丽的大军，众将士不得松懈，不得放弃警惕。唐军已经攻下了巫蛊城，如今正在巫蛊城休整。巫蛊城被攻破，唐军就能长驱直入。大帅，我们必须加快行军速度前去阻拦，绝对不能让唐军继续进兵，不然中部附属的城池将全部毁于一旦。不可加快行军速度，唐军一直在巫蛊城休整，若是我们加快行军速度，那唐军龟缩在巫蛊城中我们怎么办？难道去攻城吗？唐军把火炮架到城头上，咱们就是拼了命也难攻下巫蛊城。大帅，若唐军真的龟缩在巫蛊城中，那咱们就围而不攻，断其粮道，等其粮草耗尽，再来个瓮中捉鳖。哼，大唐皇帝若是被困在巫蛊城，大唐焉能不派大军来救？到时候唐军前后夹击，如何抵挡？一众将领们听了心中十分不忿，作为主帅怎么能对唐军如此畏首畏尾？大帅，如今百姓人心惶惶，更有无数百姓惨遭蹂躏，我们怎么能慢慢行军呢？是啊，大帅，不知道有多少百姓正期盼着咱们大军早点击败唐军，咱们怎么能让百姓们失望？王上也曾隐隐叮嘱过要尽快击退唐军，只是大帅担心将士们刚从新罗回师疲惫不堪，所以才要行军慢些，不能以疲惫之师迎战。副帅，末将等攻打新罗一路攻城拔寨十分顺利，就没费什么力，况且还在都城休整了几天，要说疲惫，唐军从长安而来，路途遥远，更加疲惫。你们说的倒也有些道理，王上也催促我等尽快兴兵击退唐军，大帅你觉得呢？本帅正是怕三军将士疲惫，此次迎战绝不能有失，所以才下令缓慢行军，既然将士们并不疲惫，那就加速行军，行至巫蛊城附近，再伺机与唐军决战。